国风，周南。汝逢，尊彼汝逢，伐其条眉。未见君子，逆如周鸡。尊彼汝逢，伐其条翼。既见君子，不我瑕弃。王于称为王室如匪，虽则如匪，父莫恐耳。译文：沿着汝河大堤走，采伐山丘那枝条，还没见到我夫君，犹如忍饥在清早。沿着汝河大堤走，采伐山丘那榆枝，终于见到我夫君，请莫再将我远弃。扁鱼尾巴色赤红，王室事物急如火，虽然有事急如火，父母穷困谁养活。